准备切好的干豆腐、韭菜、豆芽、鸡蛋，油热下入鸡蛋液，滑收滑散，盛出备用。锅留底油、葱姜、干辣椒爆锅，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下入笨豆芽和干豆腐，炒至软烂，加入1勺清水，下入泡好的粉条，盐、鸡精调味儿，下入韭菜和鸡蛋。大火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，家庭小炒就制作完成了。上方红心帮忙点亮，求求大家了！没有你的双击真的不行，让我也上热门，感谢大家支持。家庭小炒制作完成，我先搂一口。